朋友們，你們應該都有看到這個影片吧？這是人形機器人第一次被邀請成為嘉賓，出現在白宮的正式活動現場，瞬間引發全球熱議。我看到蠻多網友在這些新聞底下留言說，這有什麼厲害的？不就是走幾步路，講幾句話嗎？現在很多機器人也做得到啊，甚至翻跟斗、走台步也都不算什麼了。這些人是不是有點大驚小怪？但你有沒有想過，為什麼現在很多人形机器人大多還是在展示動作控制，而美國這幾家主要公司却都在展示實際工作場景？你有沒有想過，動作控制這件事情其實早就不是最新的重点了？你一定看過 Boston Dynamics 那些机器人在各種環境跑酷的影片吧？但你知道這些影片是什麼時候發布的嗎？那其實是7、8年前的內容。你再看看最近这1、2年，他們發布的影片幾乎全部都變成在工廠環境中工作的場景。還有我們都很熟悉的 Tesla Optimus， 從一開始偏展示性質，現在也慢慢走向辦公室、工廠甚至家庭這種非結構化環境的工作。還有這次在白宮亮相的 Figure 03，幾乎所有重點也都放在真實工作環境。朋友們，人形機器人的發展其實已經慢慢走出2條不同的路線。我用自动駕駛來比喻一下，你會更有感覺。像過去很多系統是依賴大量傳感器，例如光達、高精地圖，再加上大量規則設定。如果遇到什麼情況就執行什麼動作，這就有點像在固定舞台上表演的機器人。環境越熟悉，規則越明確，表現就越穩定。但一旦進入沒有高精地圖的鄉鎮，或遇到沒見過的路況，就會不知道怎麼處理。但像 Full Self-Driving FSD 走的是完全不同的路線，只用攝像頭讓系統透過神經網絡自己學習人類駕駛邏輯，不需要精確測距離，因為系統已經透過大量數據理解什麼是道路，什麼是駕駛判斷。那結果是什麼？我雖然不是汽車領域的創作者，但也可以看到很多系統開始慢慢轉向以視覺為主的方案。包括 NVIDIA 在2026 CES 發布的自動駕駛模型也是類似邏輯，而 Figure 03其實就很像裝上這種思考方式的人形機器人。在這個系統裡，沒有那些如果發生什麼情況就要執行什麼動作的規則代碼。機器人是透過觀看大量人類行為數據在大腦中建立，從看到、理解到行動輸出，這種直接的反應方式，我覺得這才是人形機器人從展示型技術真正進入通用勞動力階段的關鍵。所以技術路線的選擇其實會決定一個產業在初期是先吸引眼球，還是能真正進入實際應用。有些路線可能前期看起來很亮眼，但後面需要花更多時間去修正和追趕。在自動駕駛領域，這種趨勢其實已經很明顯，而在人形機器人這裡，我也開始看到類似的變化。我可以理解市場需求、資本考慮都會影響發展方向。但你有沒有想過，這麼多資金進入人形機器人這個產業，真的只是為了在商場活動或開幕場合表演一段設定好的動作嗎？這場競爭其實比的從來不是誰動作更厲害，而是誰的系統更接近人類的思考方式。你覺得呢？歡迎在留言區告訴我你的看法，我們一起討論。好了，今天就聊到這裡，記得點讚跟關注，你的支持對我真的很重要。我們下次見。